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屈中恒。我的好同事、好朋友范瑞君他要出书了，就是这本《表演的魔法》。我跟瑞君呢，是自从他11年左右，11年加入了宝岛一村开始，我们的合作大部分是舞台剧啊，从宝岛一村到16年的《暗恋桃花源》，到21年的《绝不付账》。22年、23年的《如梦之梦》等等的，啊，瑞君的演技当然是不在话下了。每次他接到一个角色呢，都可以让这个角色更鲜活、更立体，啊，我们非常佩服瑞君啊。对啊，那今天他出这个书，我觉得对表演有兴趣的朋友们，看了这本书绝对会对你有帮助。然后这个。学表演不一定能够上台，但是我觉得绝对对你的生活上、对你的工作上有非常正面、非常良好的影响。买一本《表演的魔法》来看一看，对你有帮助。